今天体验了几款设备啊？我今天体验了两款。两三款？三款设备。三个吧，四个吧，两三个吧，五款吧，五六个吧。节奏影像最好玩，射击类的最好玩，过山车最好玩，那种射击的那一种，过山车了吧？这个欢迎大家。哦，对，就四个人一起玩。打枪最好玩。比较刺激，比较刺激啊，觉得很刺激，很真实，比较有代入感，那种身临其境的感觉，比较逼真，就让我体验到了不一样的 VR， 了解了很多比较前沿的科技嘛， VR 有一个更深入的了解，觉得这个科技进步还是很快， VR 这个技术作为一个很新颖技术还是很有发展前景，类似 VR 这类的设备就是逐渐进入了我们的生活，可以让我们体验到一些生活中不太可能体验到的东西。